各位，我被 AI 摆了一道。原本想参加 Gemini 推荐的球衣节仪式，结果到现场发现空空如也，根本就不是今天。没关系，秉持来都来的精神，让我们一起来探索曼泰沙滩吧。没想到早上8点的曼泰沙滩人潮就这么多，这里的人潮大部分还是以当地人为主。开阔的沙滩往右可以直接连接到美西沙滩，往左可以延伸到有着巨大观音雕像的茶山半岛。在沙滩上往茶山半岛的方向走没多久，会来到曼泰鱼市场。这些渔获都是当地渔民在天还没亮，划着有着越南特色的篮子船所捕获的。虽然没看到庆典，但我看到了最真实的曼泰。果然，这种不在计划内的行程都会带给我特别的惊喜。